你慢点吃，又没人跟你抢，不够的话姐叫人再送过来。班恒啊，你也不小了，要记得成熟一点，以后还要照顾爹娘呢，知道吗？姐，你是不是脑子烧坏了？你这么温柔，老弟有点害怕。你老大不小了，还能烫着自己，白痴啊！非要我明说是吧？这才对吧，姐。咱们姑娘啊，这次有惊无险，值得庆贺。来，咱们共同干一个，来，哎，今儿敞开喝，好，来。好酒，哎，来，喝一杯，慢点喝啊，来，哎，好夫人，经理啊，来，伯爷一起啊，来，郡主身上余下的毒，老夫解不了，眼下这劫难，您撑不撑得过去，全看郡主自己的造化了。来，吃，伯爷。花花有点难受，你能陪我出去走走吗？花花愿意去哪儿，容母永远陪着。花花，为何一直不给我看？花花文笔不好，就不献丑了。在容母心中，花花写什么都是最好的。那你先给我看看，我就告诉你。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。那花花呢？想得美。哎，一帘春风，一尘烟雨诉情浓。一念深重，一点红妆入梦中，便是柔情千种，将岁月惊动，与你比着花相送。我在那海棠树下执出一光，愿借得与君相伴天涯。今朝眼睛可作假，只得不语。你说我们把愿望写在丝带上，然后记在这里，真的会灵吗？心诚则灵，你我的愿望一定会实现的。伯爷，嗯，如果有一天我真死了，花花，不准胡说。可是我好奇嘛。其实我也曾想过，若花花真有一天出事了，那容母便随你而去，在彼岸相会，在滑冰，在射箭，容母再度叫你琴棋书画。不许胡说。我若真死了，那可就没人管伯爷了。那伯爷，你一定要记得好好吃饭，按时睡觉，不想当官那就不当了。好，喜欢谁的话就再去追，然后跟他成亲，叫他弹琴，到时候我就在天上看你们拜堂。花花，能不能不要再说了？那我们说点别的吧。看看这个院子多好，真想给伯爷生个小班花。
再生一个小龙虾。